可以接待呀、啊，你们咋不接待、啊？我们现在开始要跑二兰山了，还有十几公里到二兰山隧道。啊！上坡还得来，全是上坡。不想手滑了，哎呀，看那个攻略上面写的是19公里，全是上坡，哇，太难了，没有一点下坡。我们现在离二零三隧道还有2公里，我媳妇儿在这里吃饭。现在的海拔是2247米，从现在开始到泸定一直是下坡了，还有27公里。从这路上的一个观景台，就可以看到下面那个大渡河了。去看一下房间。现在已经7点了。如果明天有时间的话，可以去泸定桥看一下。